公务员周子舒。你是何人？我是你老子周子舒，恭送李大人上任。老子想杀之人想要之物，天下也没人拦得了。平时打伞，也是打扇。大爷，小的既不卖伞，也不卖扇。什么？他不是天朝的。不过，小的真有新鲜玩意儿。问君问情形是多少？浮名月暮，暮雨朝朝。问花问叶，颜色正好。日子寒冷苦短，几生笑。问心问痛，流水潇潇。彩云散，岁月难熬。花开早，天知晓，天莫笑，天已老。江湖笑，天地遥，人去了。人间小可爱阿旭。相逢一场便是缘分，要是不嫌弃，坐下来喝一杯，好生聊聊。娘个推嘞，老鳖孙。你是老管，哇，你这个是真的呀，主人，你第一次说对。山河不足重，重在于知己。谁说我是妖怪？不过是晒晒太阳罢了。别顶这张脸上阿旭的名字，老慎的自发噩梦了，多难忍。要不换回以前呢？